同事小晴最近很受伤，她和前男友从大学开始，一直谈了三四年，最后还是分手了。用她自己的话来说，这段感情里，两人本无缘分，全靠我在死撑。当初是小晴先追求的前男友，在这几年里，她几乎把男友当成了男神供着，男友却总不把她当回事儿。每年情人节、圣诞节、过生日，小晴都要提前很久精心准备礼物，男友却只是快到日子了才随便淘宝一个。每次出去玩，小晴拉着他拍合影，他却说自己不喜欢照相，也从来不在朋友圈里晒合影。要是吵架了，男友就直接进入冷战模式，最后还是小晴乖乖投降求和。说实话，看到别人的男朋友天天给女朋友送早餐说晚安的时候，小晴的心里也会有点酸酸的。她只好安慰自己说，男朋友只是不会表达，但心里还是爱自己的。即使小晴这样委曲求全，男友还是提出了分手。没想到分手后，前男友很快就交了新的女朋友，他的朋友圈里开始频频出现两人秀恩爱的自拍，有一块旅游的，有情人节的浪漫晚宴，还有无数甜的发腻的情话。亲眼看到这些的时候，小晴的心才算是彻底凉了。原来他不是忙，不是累，不是不懂浪漫，他只是没那么喜欢你而已。就像东京爱情故事里，丽香全心全意地爱着丸治，费尽心思想制造惊喜，丸治却总是半推半就，还经常放丽香的鸽子。而到了李美的面前，丸治却像变了一个人，嘘寒问暖，无微不至。得不到的永远在骚动，被偏爱的都有恃无恐。没有几个人真的生性冷漠，他们只是不愿意对不在乎的人那么热情而已。一个人到底爱不爱你，其实你早就知道，只是一直不愿意承认罢了。如果一个人经常主动找你，处处照顾你的感受，那他一定是在乎你的。如果一个人总是不把你当回事，对你忽冷忽热，若即若离，那他一定不爱你。有些人往往容易陷入这种误区，我那么爱他，为他付出了这么多，为什么他还是不把我当回事？一定是因为我不够好。其实在一段感情里，从来不是看一个人好不好，而是看两个人合不合适。他若喜欢你，你的缺点都很可爱；他若不喜欢你，你的优点都是罪过。就像在徐志摩的眼里，原配妻子张幼仪没相貌，没文化，没气质，是个一无是处的土包子。无论张幼仪怎么做，他都横挑鼻子竖挑眼，非要和他离婚。张幼仪真的有这么糟糕吗？显然不是。离婚后，他先后当过大学老师、银行副总裁、服装公司总经理，堪称一代商界传奇。无论是徐家父母还是社会名流，都对张幼仪评价很高。梁实秋甚至说，凡是认识他的人，没有不敬重他的，没有不祝福他的。只可惜，爱情需要的是心动，不是感动。即使你再优秀，在不喜欢你的人眼里，你永远都黯淡无光；即使你再努力，他也不会去珍惜。他不在乎你，不是因为你不够好，只是因为你们不合适。他对别人大献殷勤，也不是因为那个人更好，只是因为他们气味相投而已。就像《爱我的人和我爱的人》里唱的，爱我的人对我痴心不悔，我却为我爱的人甘心一生伤悲。爱我的人为我付出一切，我却为我爱的人流泪狂乱心碎。所有对的关系都是不费力的。如果一段关系总是让你精疲力尽，如果一个人总是让你伤心，这段关系就是错的。与其苦苦纠缠，等待一份虚幻的结果，不如早点离开，去遇见真正适合自己的人。看过这样一句话，深以为然。
曾经掏心掏肺，换来狼心狗肺，最后撕心裂肺，空剩没心没肺。曾经有个亲戚，年轻的时候不顾家人反对，执意跟一个没有正经职业的外地男人结了婚。为了所谓的爱情，他不惜跟家里人断了联系，一个人远嫁他乡。一开始丈夫对她还算不错，后来就慢慢变了。丈夫游手好闲，她就打好几份工挣钱养家。丈夫对孩子不闻不问，她就又当爹又当妈。一次次掏心掏肺的付出，换来的却是一次次变本加厉的伤害。丈夫脾气越来越暴，开始为了一点小事就打她，后来还在外面有了别的女人。她苦苦哀求，丈夫却对她不屑一顾，铁了心要把她扫地出门。对于这样的人，我们也只能哀其不幸，怒其不争。请记住，一个人如果能对你招之即来挥之即去，多半都是由于你自己的纵容。一个人如果敢一次又一次地伤害你，那是因为你每次都会轻易原谅他。一个人如果根本不把你当回事，那是因为你已经默许了这种状态。别爱太满，物极必反。爱人七分足矣，还要留下三分爱自己。对一个人太好了，他就会觉得理所当然；爱一个人太多了，迟早会把你掏空榨干。对于那些不懂珍惜、不会感恩的人，再多的付出也是无底洞。不要幻想对方会突然良心发现，最好的办法就是立刻转身，及时止损。有人说，世界上最容易受伤的有三种人：好了伤疤就忘了疼的人，太善良却不懂自保的人，太重感情付出太多失去自己的人。每一份好的感情都应该是相互的，而不是一个人倾其所有的付出，另一个人心安理得的享受。如果一个人只会享受你的好，却从来不懂得回报；如果你对他满腔热情，他却对你爱搭不理，那么别再自欺欺人了，他根本不爱你。捂不热的心，别再强求；不属于你的人，不如放手。余生，别为难自己，别辜负岁月，别为不值得的人流泪，别为不属于你的东西心碎。趁早远离错的人，才能早日遇到对的人。请相信，一定会有更好的人，在未来等你。你睡着了，手掌紧握，脸颊上有浅浅酒窝。在这一刻，我看着你，好多话想说给你听。如果明天你就长大很多，我会不会觉得不知所措？你不再想让我牵你的手，每天盼望从我掌心挣脱，你也会爱上一个人，付出很多很多，你也会守着秘密不肯告诉我，在一个夜晚倚着我的肩，泪水止不住地流了一整夜。和你一样，我也不懂未来还有什么，我好想替你阻挡风雨和迷惑，让你的天空只看见彩虹，直到有一天你也变成了我。脸颊上有浅浅酒窝，
在这一刻我看着你，好多话想说给你听。如果明天你就长大很多，我会不会觉得不知所措？你不再想让我握你的手，每天盼望从我掌心挣脱。你也会爱上一个人，付出很多很多，你也会守着秘密不肯告诉我。在一个夜晚围着我的肩，泪水止不住的流了一整夜。和你一样我也不懂未来还有什么，我好想替你阻挡风雨和迷惑，让你的天空只看见彩虹，直到有一天你也变成了我。你也会爱上一个人，付出很多很多，你也会守着秘密不肯告诉我。在一个夜晚倚着我的肩，泪水止不住的流了一整夜。和你一样我也不懂未来还有什么，我好想替你阻挡风雨和迷惑，让你的天空只看见彩虹，直到有一天你也变成了。如果你也喜欢这篇文章，请点击订阅与分享，也可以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